夜家门口传出吵杂声响，探头一看，大批黑衣人围在白色特斯拉旁边，还不断挥舞手中武器，下一秒更传出枪响。一开枪，黑衣人也瞬间一哄而散。时间回到几分钟前，只见一台黑色轿车突然急刹挡住去路，特斯拉当场被前后包夹，好几名黑衣人跳下车就是一顿猛砸。他后面多少声啊？是有听到嘣嘣两声，那时候我就走进去了。没看到车上有弹孔，地上有弹壳，有看到弹壳。事发在12号深夜11点多，新北市林口泰林路上，白色特斯拉倒车脱困，撞上后方黑车，黑车车头几乎全毁。双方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？受害的苏姓驾驶向警方表示，自己真的很无辜，明明是朋友在外面玩天九牌，欠了上百万赌债却神隐，债主崔某郎自己才会被盯上，不止被歹徒撂人包夹砸车，甚至开枪恐吓。幸好最后警方在现场找到一枚空包弹，只是模拟枪，没有人因此受伤。本案为赌债纠纷所引起，3小时内在万华地区将涉案7名男子全数缉捕归案。好，收声。警方调查7名歹徒，大部分都有妨害秩序和伤害赌博前科，这次又参与教唆逃债，还掏枪恐吓，不法作为再添一笔。华视新闻李明威、廖一婷、王世凯新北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奶鱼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